现在没跑到后面去。你这个角度放的水参呢？谁没吃吗？福宝？他没吃过，没看见，就没到跟前。他说什么时候出来？他说等一下。他说好。等一下啊。等一下，他说等一下还出来吗？出来啊，还没，他5点钟才下班。这是不是他说苹果呀？那个是笋笋，苹果不一定有，不一定哈，不是，应该是加笋笋、竹子这些东西吧。在这儿，在这儿比人呢。别说话，听听。叫福宝，好像叫小子。哎，不是，就是。这边有拉了屎的。哦，套上。拉屎的那个是。卡不一定都能看见。那个是清汤跟那个。我是早上的。我吃红萝卜了。这个里面的鱼很好吃，他们都不是吃。以后有司机出来卖场，人家就可以拿这个螃蟹。哎，拿出来就给放出来。拿走。哎，哦，应该把它带出来。带出来的话，大家自己关掉才能。在那儿吃。就是。哦，拿的就在这儿吃了。就在那儿吃啊。能看见吗？对，放着了，应该放在这上面。那应该直接把它关里面。我也没有。福宝不会，就换新鲜竹子吧。福宝是训练有素的小朋友。那新鲜竹子玻璃，平平淡淡的，日风小也新鲜了。都放那儿了。Nice。他估计掉进去都给你们解决掉。好要出来了。就是把这个哇，苹果，小果果，一直给你煮双水。走了，出来。去吃好吃的，闻见了。去吃好吃的，都在找呢。是不是要去吃苹果？哎呀，太可爱了。他早晨起来会吃一点小苹果，出来之前。所以呢，这个水果呢，想吃呢，上车呢走透。小苹果的宝宝，不是已经炫完了吗？炫完了，好像只有关。宝宝，不是说宝宝。是左手，还有红萝卜。是吧？准备高级一点。要打几个盹去了，提前消化一下，直接吃。
这样是孙中山。要找个嫩子吃，都吃啊，自己喜欢。要找个嫩的粉丝吃，嫩粉。在这儿吃的比韩国多，最近才吃的少。这样没我一天不吃饭吧，还能喘。下午就来胃口。我们知道你干什么？这边大水。不爱吃。什么照片？这个了，是你包这个。原来是这样。你看全部，一屁股出门。干嘛？挠痒痒了，挠痒痒了。大美胸啊！大美胸好看。哎呀，大美胸太漂亮了！你真的是要摆给姨拍照片。医生给了个正面，我天！哎呀，医保，你都天了你，老头有事，还真的专业的。医保就像打坐的小和尚，是不是？我福宝躺着吃。给两位来